岁平安了。作为直立身高 1.5 米的大型猛禽，不是天空飞不起，而是陆地更具性价比。毫不夸张地说，折旧的飞行能力丝毫不亚于在座的各位，但他们还是选择了脚踏实地，踩在别人头上过日子。这里是东拉西扯解说台，现在是及时雨宋江时间。怪事儿经常有，雨后特别多，萍水相逢，请胆小者务必捂着眼睛仔细看。不看不知道，一看还是不知道。这是戎满之所以选择在这个时间出土，纯是为了他们的下半身和下半生。时间紧，任务重，他们必须在短几小时内长胖，这样才够分量来压制一位雌性的芳心。谈笑间，又一对新人